下来几天，我们主要是受到东北风影响，天气形态主要会是以东半部偶雨、西半部相对比较稳定这样的状况为主。首先，我们还是透过今天清晨2点最新的地面天气图来说明一下台湾附近天气系统的状况。从天气图上我们可以看到北方大陆高压的位置大概是在日本、韩国附近哦，那连带的到台湾北部海面也是属于高气压影响的范围，所以呢，受到高气压的影响，我们主要是盛行东北风。在东北风影响之下，天气东半部跟西半部就有明显的不同。昨天下半天一直到今天清晨，在基隆北海岸东北部比较大的雨势已经缓和下来了。那目前上午最新的回波大概是在宜兰到花莲这附近会有短暂阵雨的情况。那预估接下来几天断断续续在我们的迎风面的东半部天气稍微不稳定一些，偶尔就是会有一些短暂性的阵雨发生。而背风侧的西半部地区大致上是多云到晴的天气，下午过后在嘉义以南地区还有各地的山区要留意午后雷阵雨的发展，并且可能有局部大雨或较大的雨势出现。而气温的部分，在大台北东半部还有外岛的澎湖、金门、马祖，白天的最高温大概是30到33度左右，而中南部地区的高温再更高一些哦，可以达到34度以上。白天外出，由于见到阳光的时间相对还是比较长哦，所以要注意防晒，多补充水分。而预计未来2-3天的天气形态大概都是以这样的状况为主。而目前在西北太平洋上面的第16号台风蒲公英的状况呢，它在今天上午8点的时候增强为中度台风，预估未来的移动方向大概是朝偏北北西转北，朝日本的南方海面接近。整体来说，直接影响台湾的几率是偏低的哦。不过我们要特别提醒，从下个礼拜二下个礼拜一27号之后呢，它可能会为我们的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包含兰屿绿岛、恒春半岛，还有接下来的马祖的沿海地区带来长浪的现象。也就是各位朋友如果到海边，可能感受不到风很强的状况，但是海边的浪会是比较大的哦。提醒大家，从下周一之后前往这些海域活动都要特别注意安全。以上就是最新的天气资讯说明。三立新闻网，台湾前3大新闻网站，影片累积观看数超过30亿。94要客诉，2020台美4次大选蝉联发烧影片第1名。人生惊叹号，台湾最温暖、正能量的人生故事都在这里。订阅三立新闻网 YouTube 频道，并且按赞、开启小铃铛。国内外大小事，下载三立新闻网 App， 即时新闻不漏接。